过年吵什么架了？在这里吵架吗？别打我了，飞马球！妻子泪眼汪汪，怒控丈夫打人，连怀中的小孩都被吓到嚎啕大哭。做老公的同样满肚子火，过来抢我方向盘，你知道吗？那能那样吗？我把他往后掰。吵架你不要躲方向盘，你知道吧？你知道多危险吧？大家一起死啊！这一幕发生在大陆江苏，一对年轻夫妻在高速公路上，为了要先回谁家拜年而大吵大闹。民警接获通报，赶赴现场，却觉得两人越看越眼熟。听话，听话，美女，要听话，要大道理，大道理要讲。他打我的时候你们在哪？他打我的时候你们在哪呢？我开车，你开车门。原来就在去年中秋节，这对夫妻同样因为过节起争执，警方只好领着他们回警队调停。这次不跟我回家路上，咱们就在这闹，我不走。夫妻俩商量好，对吧？不要把家庭的矛盾带到路上。你在这两次了，百十五春节。见丈夫没回应，女方一时情绪激动，突然抱着孩子下车就往路上冲。远景赶紧上前拦截，好说歹说充当和事佬，这才送了这对夫妻上路回家，结束这场高速闹剧。记者李宗芳报道。